是啊，一切都变了。以前我站在这儿俯瞰紫禁城的时候，壮志昂扬。可现在呢？我不知道我站在这儿的时候看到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有时候我觉得，咱俩的命运还挺像。我和你。以前我贵为贝勒的时候，在神迹营当官，后来又当了燕氏藩的藩主。 总觉得自己与额尔吉家族的先辈一样，穷尽一生拱卫王室，不负皇恩，终将有一番顶天立地的大作为。只是没想到，这个我拼了命去守护的王朝，居然将我当作任由摆布的棋子，到头来，终于落了个灰飞烟灭。 我，燕世帆，生逢这乱世，何去何从？又岂能由得了自己？天地一繁荣，谁人不其中？你不也一样吗？你走过的路又何尝是你自己的决定？这都是天意，都是命。咱们的命得认，对不对？崇黎明，你错了。 虽说天地一繁荣，可你跟我不一样。当年，我是真的没有办法走出。可是你，却一直没有被困住过。在四川如此，在上海如此，你心里面一直很清楚你想要的是什么，你的选择是什么，你心中的天下是什么样的。 你信过命吗？你岂是甘愿信命的人？不是吗？其实你心里面早就有了答案。崇黎明，今时今日，你做出的任何选择，只要你没有辜负你自己的内心，就不会辜负任何一个人。行了。 不说我了，说说你吧。你的事儿我已经安排好了，学校我也选好了，就去伦敦大学。那里是你待过的地方，对吗？你说，我们还会有机会再见面吗？